好，我们来讨论这个25.3A 的微分法则。more particularly 就是上了这个乘法公式。乘法公式呢，就是保留一项微分另外一项。好，如果是两项的话，就是保留前项微分后项，保留后项微分前项啊，这样子的一个情况。OK，那这个2x 立方加2呢，我们微分的话，2会变常数会变零。然后三移下来，三二六，三减一就会等于二，就会得到6x 平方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dy by dx，可以说这个是简单的啦。那这个二移下来，二乘二分之一约掉，剩下 x，然后这个 x 去掉，剩下负三分之一，这个二呢就会变零，所以我们你也可以用 y prime 来表示，你可以用 y prime。你也可以用 dy by dx 啊，这两个写法都可以接受啦。那 x y prime 等于 x 减三分之一啊，这个也是正确的。OK，这个啊，这个很多同学会直接写等于啊，五拉下来五减一等于四，四拉下来四乘四分之一约掉，剩下一负一负三 x 的三次方，三二六，然后 x 这个负四就变零。那很多同学会直接这样子等于，你会发现到这两个东西不相等，那怎么来等于呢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前面呢不能直接写等于，必须要写 y prime 或者写 dy by dx。而且哈，有时候我们需要先整理过后才可以微分，所以你哪一边是整理的，你就要写回 y 或者你如果是整理就不用写。然后整理可以不写，但是呢，一微分之后记得一定要写 dy by dx 或者写 y prime 啊。所以哪一个位置是已经微分了，你自己要注意。你有些同学会怎样啊？微分前面先，后面还不要做，这个就不行了哈。你要一微分，整个要一起微的啊。OK，像这里224x 3412。三次方变两次方，4×7是28，四次方变三次方，所以这个是 dy by dx 等于4x 加12x 平方减28x 立方，好，正确，非常好。OK，啊，像这个 Isaac 呢，看到这个 x 分之二呢，他就把它换成 x 的负一次方，啊，有些同学呢是没有办法。就是说要多这个步骤了，好，写成 x 的负一次方，他才知道要怎样去处理。像这个 x 的平方分之四呢，它也是一样，先把它变成 x 的负二次方。那这个步骤其实是还没有微分的，对吧？啊，这个部分，这个步骤还没有微分，所以它写回 y。然后呢，下一个部分微分了，写 y prime，二拉下来得到 2x，这个 x 去掉得到负三，负一拉下来得到负二，负一减一是得到负二。好，所以那个 x 去掉是错的啊，应该是 x 的负拉下拉前来得到负二，x 的负一变负二次方，所以你会看到负值那一边哈，它的那个次方会越变越大。好，然后呢，负二拉下来，负负得正，四二得八，OK，负二变负三，之前应该不是负三的了，我确认了之后它修改了，然后所以呢，你的 y prime 应该是2x。减三减 x 平方分之二，因为它 x 的负二次方它放在分母了，然后这个也是一样变成加上 x 的三次方分之八，OK，所以这个是正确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三二六，三次方变二次方，这个 x 去掉哈，这个 x 其实和 x 的一次方一拉下来没有改变。一减一得到零，x 的零次方就是一，所以那个 x 呢也不写的，所以这个应该是负 x 啊，这个负四啊没有 x 了。好，然后负二拉下来，负负得正，三二得六，二次变三次，因为负二减一得到负三。OK，注意啊，它会变越变越大，分母的话会越变越大，负三拉前去，四三十二，所以是负十二，然后三次变四次。OK，所、so, 以这个是 dy by dx 等于 6x 平方减4加上 x 立方分之3减去 x 次方变12，分之12，OK，正确。OK，第一步呢，看到根号啊，还是有些同学要先多一个步骤呢，把它变成分数指数啊，二分之一次方，这个在分母，
然后又有根号，又写成 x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，之后呢才微分，二分之一拉下来，二分之一减一就会等于负二分之一，这个应该有负啊，看然后负二分之一拉下来，刚好跟这个二越掉，剩下负一，然后负二分之一减一就会得到负二分之三，这个三呢微分之后会变零，为什么我要这样写？好像原本他写加三，OK，这个应该会变零的啦，不要写了。然后呢，负二分之一次方你可以写在分母，二根号 x 分之一，然后这个负一呢，只需要写负在前面那一，你写在分子，放分母，二分之一次方就是放开根号啦。这个二分之一的根号是没有放那个二的哈。三分之一，立方根我们才会写三，给二的那个不写的啊，然后 x 的三次方。当然，你可以讲说，哎，老师有两个可以拉出来编一个，有些同学是这样写的，可以啊，这个可以换成这个，两个 format 我觉得都可以接受了。OK，哎，第七题，哦，结果它的。他给的 format 是上面的这个，就是他写回负二分之一，负二分之三次方了，就基本上他是写回前一个的答案也是行的。OK，第八题，根号把它变成二分之一次方，这个立方根是三，再分母，所以是三分之二次方嘛，然后呢，二分之一拉下来得到二分之三了，二分之一减一应该是负二分之一哈，所以这个应该是漏了一个负。三分之二拉前来，就会得到负三分之五二十啊，三分之十。三分之二减一应该是负三分之一，OK，所以这题应该是这样子的：二分之三，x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减去三分之十，x 的负三分之一次方啊，两个都漏了负。第九题，这一个呢有两个做法。啊，练导法你们还没学，有一个做法叫练导法，实习我们在学。那你们现阶段还没有学练导法的话呢，这个呢，你可以说，我可以展开，我们可以先展开了。好，得到四前平方4x 平方加上两个前乘后2244520，应该是负的，对吧？然后呢，5525正的。这个是展开而已，还没微分，对吧？所以这里你不能写 dy by dx，这个还是 y 而已。过后微分二拉前来428x 负20，这个就是 dy by dx 啊。所以为什么我讲说你哪一个位置写 dy by dx 非常重要哈、啊？你还没有微分呢，你千万不要写 dy by dx。OK，这一个步骤只是展开，还没开始做。然后呢？4288x 减20了，后面给的答案呢？它是把4抽出来，它是这样子写，4乘上 2x 减5。我个人是觉得一样吧，都行啊。OK，这里展开前平方，这个是展开而已，对吧？前平方加两个前乘后啊，如果是这个步骤，你不用写东西，你直接写等于前平方加两个前乘后加后平方，然后呢？这个二就会变零了，因为常数嘛，微分变零。这个二拉前来就会 2x，这个负二拉前来，负二次方变负三次方，变成这样子。所以这个步骤已经微分了，这个部分还没啊。所以你看啊，dy 这个 dy by dx 在写在哪里啊，很重要啊。有些同学就没有写对来哈，这个要注意了。OK。Isaac 的第一个做法呢，它是分母 x 微分变一，然后分子再分别微分。我们除法不能这样子做了，然后除法不能说分子为了再微分母不行哈。你要么就有一个叫除法公式，但是我们还没学。那这边我们要怎样做呢？你可以把 x 呢分开的除啊，就是 x 立方除以 x 的 x 平方。x 平方除以 x 就会剩下 x，x 除以 x 就会剩下负，这个一，然后二除以 x 呢，你可以写成二的负，2x 的负一次方，那这个我们就可以分别微分嘛，对不对？前面 x 平方二拉下来得到 2x，这个 x 去掉得到4，这个负一会变零，
这个负一拉前来就负二，负一次方变负二次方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微分。OK 啊，所以这一回就对了哈，我这样子写了之后，它就会做了。给、okay，然后这个也是一样啦，这个 x 平方分开的除，你就会得到2x 平方加3啊，因为 x 平方约掉剩下3，然后负6的 x 负二次方，所以进行微分之后，2拉前来2是 x，3就会变0，负2拉前来负负得正612，负二次方变负三次方，所以是 x 的立方，可以哈，啊这样子写也可以。就是说，我还没有微分的话，我就写 DDS 在前面啊，就是还没有微分的。OK，这个是还没有微分呢，下一步微分了就会变成这样。OK，4s 加上 s 立方分之12。OK，这个是所以还没做完的。还有这一题，也是一样啦。这个分母的 s 平方呢，想方法呢，把它分成前面跟后面两个来除，所以是1/3减1/2，就会得到1/6。然后后面的话呢，就是负二乘 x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，1/6拉前来负六分之一，负六分之一减一就会得到负6/7，也可以说是1/6，所以 x 在外面，还有一个6/1的 x，在里面，OK，然后呢，这个是负二分之一拉前来负负得正二分之一约掉，所以是假的。负二分之一减一就会得到负二分之三，所以是开根号，这个也不用二哈。x 的立方，既然你前面把 x 抽出来，你为什么这个没有抽嘞？哦，所以它应该是这样子的啦啊，你可以这样子写。我看一下后面的答案怎样写，后面的答案更简单，它直接写指数是 x 的负二分之三次方。减1/6的 x 的负6/7，啊，更简单哈，只是拉前去，然后减就可以了啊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如果它的这个指数很像很复杂的感觉，不是直接放在分母就可以搞定的话，你就直接放回分数指数就可以了。哦，感觉上了，复杂的情形他们就这样保留了。第14题，乘法公式。这一个呢，我们其实有学的乘法公式嘛，你可以保留前项，微分后项，再加后，保留后项，微分前项，啊、哦，但是 Isaac 呢就展开，他这个乘这个得到 x 立方，这个乘这个得到 3x 平方，这个乘这个得到-8x，这个乘这个得到加2x 平方，这个乘这个得到 6x，8216-16，过后呢整理一下哈，因为这个 3x 平方加 2x 平方得到 5x 平方，这个-8x。加6x 到-2x 过后才微分，3拉前来3减1得到2，2拉前来520，2减1得到1，这个呢就直接得到-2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一步其实最后一个步骤才有进行微分，对吗？所以这个 y prime 等于 3x 平方加 10x 减2。当然我这里再演示一下哈，如果我今天用这个乘法公式的话，怎么做呢？进行微分，保留前项，微分后项是 2x 加3，再加上保留后项 x 平方加 3x，x 平方加 3x 减8，微分前项刚好是1，对吗？这个2会变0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进行展开，前面跟前面 2x 平方加 3x 加 4x 加326。然后呢，再加上这个 x 平方加 3x 减8，好，2x 平方加 x 平方得到 3x 平方，3x 加 3x 得到6，6加4等于10，然后呢，10x 了之后，-8加6等于-2，看到吗？一样的答案，好，所以右边这个呢，我们可以进行乘法公式的一个微分啦，啊，保留前项，微分后项，保留后项，再加上保留后项加微保留后项微分前项，OK，所以这题我看一下左一是不是这样子做啊？是，它是做乘法公式的，保留前项微分后项，加上保留后项微分前项，然后这个微分呢，你会得到一减二 x，对吧？这个零一会变零，x 会变一，这个二拉下来负二 x，然后这个微分的话就会得到3而已，那个 x 没有了。注意了哈，这个只是三，然后呢展开了二一二
二乘负二等于负四 x，这个是得到正三 x，这个得到负六 x 平方，为什么错那么多？然后呢，三乘进去得到三加三 x 减三 x 平方，好，正确。所以你的很奇怪，负六 x 平方减三 x 平方得到负九 x 平方，负四。加三加三，三加三六，六减四等于负二，诶，正二吧？啊，正二哦，因为三加三六，六减四是二哦，然后呢，三加二是五啦，哎，大概是这样子，负九 x 平方加二 x 加五，OK，才是你的答案啦。OK，再来这一个，因为很好展开，因为 x 加二乘 x 减二就是前平方减后平方嘛，对不对？前加后乘前减后等于前平方减后平方，刚好是 x 平方减四。然后呢，再看这两个，哎，又刚好是前加后乘前减后啊，就会得到前平方减后平方，x 四次方减十六，所以 x 四次方微分就会得到四拉下来四 x 立方，然后负十六微分得到零，所以这一个微分呢，y prime 是等于四 x 立方啊，这个展开之后再微分会简单很多，这个就不用乘法公式了。再来看第十七题，前平方加后平方减两个前乘后，然后感觉上我觉得它要展开吧，我帮它做完它了哈。x 平方乘个这个等于三 x 三次方加五 x 平方加三 x 加五。减六 x 减十 x，哎，减六 x 平方，sorry，减六 x 平方减十 x，过后呢，我们就会有三 x 立方，这两个相加得到负 x 平方，三减十得到负七 x，再加五，好，所以下一步微分三三九 x 平方减二 x 减七，OK，这是，那个是。这个是展开完之后再微分，那其实我们在这一步哈，我们就可以做乘法公式了，对吧？前，保留前项，微分后项是三，啊，这个是 y prime 的，然后呢，再保留后项三，哎，加上三 x 加五，微分前项呢就是二 x 减二，对，二拉下来这个减二，过后再展开。3x 平方减 6x 加3，这个加乘起来呢，就会是得到 6x 平方减 6x 加 10x 减10，所以呢，就会得到 9x 平方减12加10是减2，然后呢，3减10也是负7，也是一样的答案，大家看到吗？OK，so 看情形了，看你的。啊，看个人的啊，喜欢用哪一个？OK，这一题我感觉这两个可以乘起来啊，这个基本上是一加 x 平方乘一减 x 平方，你就会得到一减 x 的四次方，三 x 减一。那既然都已经展开了，那我不如展开玩吧。啊，这两个乘，我们先乘的这个三 x 减一减三 x 五次方。减减变加 x 四次方，我们微分五拉下来五三十五 x 变四次方，四拉下来四 x 三次方，这一个呢剩下三，这个是零，so 第18题得到负十五 x 四次方加四 x 三次方加三，哎，当然在这个步骤你也可以做这个。乘法公式啦，啊，因为你们是第一次用乘法公式啊，我就啊也是多几遍，保留前项，微分后项是三，加上保留后项，微分前项是负四 x 立方。OK，我们再展开，三减三 x 四次方，减四三十二 x 四次方，减减变加四 x 立方。然后呢，就会得到负十五啦，应该负十二减三就负十五，x 次方加四 x 立方加三，一样答案吗？一样。OK，第19题，
第19题，若曲线在 A 点的斜率是36，请问这个 A 点的坐标是多少？我们知道说这个所谓的斜率其实指的是切线的斜率，那我们怎样找呢？我们去找微分呐、啊。我们想值微分过后，dy by dx 就会等于3x 平方，6×22x 加45。那因为它斜率等于36，如果我们等于36再移过去就减36，45减36就会等于9。每一项呢除以3，也就会得到 x 平方加 4x 加3。那我们就因式分交叉成因式分解，就会得到 x 加1或者 x 加3，也就是说 x 等于负1或者是负3。x 等于负一，你再带回进来这一边找 y，你就会算到-28。x 等于负三带进去找 y，你就会得到-96。也就是说，-1、-28是第一个点，-3、-96是另外一个点，所以它有两个点会是斜率为36的。怎么说呢？因为这个立方哦，它大概长得是这个样子。所以36其实是蛮大的一个斜率啊，所以可能是在这两个啊，这两个位置这样子了，中间可能就没有办法出现这么高的一个斜率，而且这里是往下的啊，应该是不会的啊，所以你稍微的从图里面也看得出来啊，合理对吧？啊，因为我会有两个点啊，也是蛮合理的。OK，再来看这一题，f(x) g(x)。他说微分的时候，哦，微分后方 a 呢，两个会一样，也就是说，我们 f prime x 呢是等于 2x 加 g prime x 呢就会等于 3x 平方加 2x，然后呢，这两个相等，放 a 之后会相等，也就是 2a 加3等于 3a 平方加 2a，这两个去掉。a 平方就会等于一，a 就会是等于正负一，OK，就这样，蛮简单的，OK。